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六弹道规划经验谈原神飞蹦湍流二重唱活动攻略原神 4.7。好，这里是第六关，来开始。啊，这边又是这个长条的，要拉回切，横竖拉回切。不要打这个紫色的啊，紫色的不要打，那是扣分的。好了，拜拜。